之乡，能源基地，农民的狂欢，劳动者的节日，相约魅力潘奇五一特别节目。创造历史，淮河是这方水土上绵延的血脉，它滋养万物，哺育众生，用千年记忆述说这方水土的不老传奇。这里是30到50万年前淮河古象化石出土地，这里是秦朝迟到南下遗址，这里是汉代曲阳丰邑遗址，如今这里是华东煤电大区，是国家能源基地，这里现代农业实力彰显，优势农业异军突起，这里是安徽潘吉。潘吉的父老乡亲们，你们好吗？这里是中央电视台第七套农业节目五一特别节目相约魅力潘吉特别节目的现场，我是谢应玲。我是主持人肖东坡。应玲，在这儿我要问问你啊，刚才呢通过看这个短片，我们了解到这方水土啊有着深厚的文化底蕴，潘吉的百姓呢创造了辉煌的历史。在这儿我要考考你，对潘吉了解多少？东坡考我呢，没问题啊。说地理，潘吉地处黄淮平原南端，沃野平畴，河网密布，是淮河流域典型的鱼米之乡。而说气候，这里处在亚热带和暖温带的过渡区域，气候温和，雨量充沛。而说现在，潘吉建区40周年，潘吉人发奋创新，在这方水土上用勤劳智慧的双手书写了华丽乐章。如今呢，这里已经成为我国煤炭、电力、化工三大基地建设的主战场啊。而说今天，这里是淮南市第四届农民文化节开幕式，即纪念潘吉建区40周年大型文演出的现场，真的是欢歌笑语、赞美盛世，新老朋友欢聚一堂啊！不错不错，果真是如数家珍呐、这个劳动的场景最迷人，劳动的歌声最动听。那么接下来，我们有请歌手乌兰托娅给我们带来草原的歌声，大家欢迎。
受伤。非常高兴今天来到非常美丽的淮南这么美丽的地方。那么衷心的祝愿我们现场所有的观众朋友永远幸福，永远健康。那接下来这首歌曲，希望我们所有的好朋友都能够，谢谢，谢谢你们。借助这首歌曲，希望我们所有的淮南的朋友家庭幸福，和和美美，红红火火，火辣辣青歌带给你们。让我听到你们声音好吗？盛开着火红的花朵，我的心就再次停泊。天空中落下了遍地的牧歌，原来是你从这里经过。彩虹下流淌着美丽的传说，是它深深把我诱惑。从身边情歌，我都用心静静地听着，我啦啦的情。魅力潘吉五一特别节目。为什么我还为你不能睡？黎明前的心情最深的灰，左右为难的你不知怎样去面对。我能做的只剩沉默体会，爱情是让人沉迷的海洋，孤单
的时候想要去逃亡，转身的一瞬间你出现在我身旁，你的眼泪让我不敢开口讲，我想大声告诉你，你一直在我世界里，太多的过去难割舍难忘记，太心疼你才选择不放弃也不勉强，你不要哭，这样不漂亮。这边的朋友你们好，这首是我2008年创作的一首歌曲，在2009年的电视剧《蜗居》中，作为片尾曲的。那我今天很高兴来到潘吉儿，今天看到蒙蒙的细雨，非常非常的浪漫。那我就送给大家一首最近有一部电视剧叫《裸婚时代》的片尾曲，它的名字叫《等不到的爱》，送给你们。
敲进了城堡，却敲不进你的心。冷淡的表情，只剩风霜遮掩我的身躯，遮住了天地，遮不住你的情。你在等待着谁？建筑了城堡，等待着天鹅的栖息，藏不住你空虚的心灵。你在眺望着谁？拥有了世界，却拥有不了平凡的爱。你在等待着谁？建筑了城堡，等待着天鹅的栖息，藏不住你空虚的心灵。你在眺望着谁？拥有了世界，却拥有不了平凡的爱。谢谢。凡凡唱得好吗？劳动创造历史，漏窗照壁，青砖灰瓦，一幅水墨写意。历史人民创造，渔歌船帆，景架林立。走进潘吉，你能够感受到浓厚的文化底蕴和经济发展交相辉映。鱼米之乡，能源基地，传统与现代两个产业并驾齐驱啊！哎，吓一跳！吓一跳啊！我说你们俩在这白活什么呢？我说你上来干什么呢？这是不？我看着不服气啊！啊，怎么不服气？你们俩说咱们潘吉说的啊啊，都是些皮毛，皮毛！哎啊，你能给我们来点什么新鲜的吗？我说的那就是毛皮。毛皮，你那毛皮跟这个皮毛有什么区别？区别大了啊！我了解的比你们俩深啊。不信你们俩听听听听啊啊，看看他肚子里到底有什么毛皮。好啊，好，来来来，掌声欢迎相声演员陈寒柏啊，来来，有请我的搭档笑涵。谢谢，应该感谢，感谢父老乡亲们给我们两个人稀稀拉拉的掌声，谢谢大家。这位要掌声。不是要掌声啊，到潘吉来特别高兴啊，大家都高兴啊，因为今天是潘吉的生日啊，没错啊，又是周年，又是咱们农民文化节啊，对，多好啊，大家欢聚一堂。我不是说第一次来潘吉啊，来过一回，来了很多次了，是吗？每次来潘吉给我留下的印象都非常之深刻，真的，变化都非常之大啊，那倒是啊，你看过去啊，潘吉给我留下的印象啊，就是这么一个小煤城。啊，倒对，灰不愣登的啊，是是，是不是？那过去的印象、啊、条件不好，可是每一次来一次比一次好啊，日新月异。就这次来啊，前天到这儿一下车哦，人家说潘吉到了，是啊，我一下车就傻了，怎么还傻了？不认识了，这儿啊啊，怎么能不认识呢？这哪儿啊？潘吉啊，哪儿？你瞧，潘吉到了，这不是潘吉啊？那么您说这是？这不香港吗？这不是？是啊啊，你看高楼林立，马路宽敞，是的啊，建设的非常好。我跟你说啊，咱们潘吉的明天哎肯定比香港好，一定的，对不对啊？那当然，到潘吉来特别自豪。对，因为我了解潘吉啊。你了解？那当然了。都知道什么？首先说啊，咱们潘吉啊是华东工业的粮仓。说的对，对不对？不，没错啊。嗯，三个电厂，哎，七个煤矿。对呀、啊，你知道年产煤是多少吗？我还真不知道这具体数目字。3000多万吨。您瞧瞧这成绩。年发电量啊，700万千瓦以上。嘿，啊，了不得！那火力发电那叫航空母舰。哟呵，这么大，航空母舰多大呀？那大去了。你往那一站，你算什么？我算什么？太渺小了。我呀，航空母舰啊，你能占一个字儿就不错。我还占一个字儿，人家是航空母，我呢，你就是舰。你小啊，你说我干嘛呀？说咱们潘吉，哎啊，咱们潘吉，哎，还是典型的新农村的示范县，是吗？哎呀，你说咱们这个塌陷区啊啊，建设的多好啊！
啊，漂亮，生态公园，哎，像花园似的。咱们潘吉人有一句话，什么呢？贡献国家，嗯，塌陷潘吉，这就是煤炭的精神。你塌陷了自己，咱们建设成了花园，多好呢，漂亮，那是啊，尤其是咱们这个、哎、啊，你看这黄马甲了吗？啊，黄马甲怎么了？黄马甲在全国农村是没有的，是啊，城市里你可以找，哦，但是咱们潘吉有。你瞧瞧，骄傲吧，环境好啊，了不起。来潘吉、啊、还得有一样你得提，什么呢？潘吉的农副产品特别多，都有。最出名的哪个？豆腐。对啊，好吃极了。有那么一句话，什么呢？吃大肉吃大鱼啊，不如潘吉的豆腐皮。你瞧瞧，对吧，朋友们？好吃啊，太对了，好吃。哎，我跟你说，咱潘吉的豆腐啊啊啊，不单是全国扬名哦，现在已经冲出了亚洲，走上世界哦，外国人都知道了，都知道，是吗？那么，那么上一回啊，在北京哦，王府饭店是啊啊，办了一个咱们潘吉的这个豆腐宴哦啊，那叫什么满汉全席？你瞧瞧，全是豆腐做的，全吃咱们这个豆腐，潘吉的豆腐。哎呀嘿，喝那一大群外国人啊，一个个吃的啊。哎呦，那高兴啊！吃没了，都夸咱们潘吉的豆腐好。都怎么夸的？哎呦，作为一个中国人，我在旁边听着，我感到特别自豪。你给我介绍介绍，这外国朋友都说什么了？这外一大群外国人啊，你懂啊？不是，要是眼巴前的，我兴许我知道点。真的？你给介绍介绍，我翻译翻译。那行啊，来，你给翻译翻译，都是哪国人？好啊，首先啊，有一小个哦，站起来了，怎么说？嘴里还有豆腐呢，是吧？你瞧瞧，还嚼呢，你看，嗯，哟西，耳熟，潘吉的豆腐的啊，一级棒，饺子的，听出来了，日本朋友在夸。这位刚坐下啊，旁边站起个中等个，是是，哦啊，潘吉豆腐，说说，乔斯密达，乔斯密达，韩国的朋友也夸。这位说完，那边站起一大高个哦。小伙子长得漂亮，怎么说的？黄头发，嗯，站起来就说了，讲，哦，嗯，潘吉啊，豆腐啊，哈拉烧，哈拉烧，山高哈拉烧。俄罗斯的朋友也夸，这俄罗斯的小伙子刚坐下啊，旁边站起一个外国女郎，啊，女郎长得好看，是啊，哎呀，那个脸那个怎么的，黑那个头发，你人那身材，人家好，行行，别忙活了，你就说他说什么了，说话那声音也好听啊，怎么说的？什么鸟叫啊？这是潘吉豆腐啊 ，very good。英国女郎也夸。这位英国女郎刚坐下啊，对面站起一个外国老头，是一米九的大高个，你瞧瞧，灰头发，哎，这气势，鹰钩鼻子，嗯嗯，大下巴，哦，站起来就夸咱们潘吉的豆腐。他怎么说的？咦啊，呦啊，咦，呦。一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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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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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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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陈老师，我给你打听一下，这是哪国朋友？美国哑巴。嗨，哑巴也夸呀？聋哑人他吃的好，他说不出来，他也夸呀，也得表达一下心情，对不对呀？是的，你说咱们潘吉人多让人自豪，啊，太自豪。我跟你说，啊，这次来我发现什么变化最大的啊？还是咱们潘吉人的精神面貌有什么区别呢？当然有了啊！你看咱们潘吉人的精神面貌咋一个个？你看看今天来的这观众，嘿，潘吉的父老乡亲们，啊，精神破倍。你看看来的了不得，男的像男的，女的像女的。废话啊！废话，可不是男的是男，女的是女吗？不，我说咱潘吉人的精神面貌不一样。没错，精神头还足。就说咱潘吉人啊，走路，嗯，跟全国各地的朋友都不一样，这还有区别？那当然了，你详细说一说。北京人走路啊，喜欢低着头。低着头啊，干嘛呀？工作压力大哦，低着头想事儿。是啊，低着头还有一个好处，还什么呢？走着走着，兴许还能捡着钱。就说不这个了，啊，你瞧瞧，上海人走路啊，喜欢看着天，干嘛呀？等着天上掉下个林妹妹，想好事儿啊。广东人走路啊，愿意四处看，啊，四处寻找商机。你瞧瞧，压力大。咱潘吉人不一样，怎么呢？走起路来挺胸抬头，气宇轩昂。什么样？你给我们学学好吗？那个派头啊，一走路那派头就像兜里都揣着好几百万似的。是啊，啊，来，咱们快点，陈老师给我们表现表现。来，潘吉人走到什么样？大家是愿意看还是愿意看还是愿意看？你瞧这掌声，还用问吗？
愿意看？瞧瞧，那行，什么的，我给你学学潘吉人怎么走路啊！您给来一来，走起路来，一百个人当中有一个潘吉人，一眼就能看出，走起路是派头，一抖都这样。哎嘿，你呵呵，好家伙，地动山摇啊！啊，多好啊！太有气势了。所以今天咱们赶上这个日子了啊，没有别的。在这先送给咱们潘吉的父老乡亲们一个美好的祝愿。好啊，祝愿大家一切顺心，万事如意，身体健康，阖家欢乐。劳动创造财富。据《本草纲目》记载，豆腐之初始于刘安，刘安就是当时的淮南王。从此豆腐在此落地生根后世代相传。齐集镇的齐北村有80%的农民承传祖业，创造了享誉周边的中国第一豆腐文化村。目前潘吉境内已探明煤炭储量37亿吨，煤层瓦斯含气面积548平方公里。评委田吉，潘吉三大电厂的发电装机容量将超过1000万千瓦，成为名副其实的火电三峡。现代农业、优势特色农业、生态农业迅猛发展，形成优质粮、精细菜、养殖业、豆制品四大农业主导产业。如今这里百姓富足，产业兴旺，用劳动书写着新的历史。劳动创造财富，现场的各位来宾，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这里是中央电视台第7道农业节目五一特别节目相约魅力潘吉的现场。那么站在我身边的呢，都是咱们潘吉当地的致富能人、产业带头人啊，他们怎么创的富？现场的我要采访采访，告诉我啊，你拿的是什么啊？你吃了就知道啊，靠什么致的富？就是靠的这个，靠这个，挺好吃。小老师，你知道吃的是什么？吃的是什么？饼干。你可知道什么做的吗？饼干，豆腐渣做的。喂猪的那个豆腐渣。对，今天你喂我。对，别的我先不说，我先问问你啊，用这个啊，一年产值能有多少钱？8000多万。8000多万啊，吃了这个有什么好？特别是你啊，特别是我吃了很有好处，有什么好？比如啊，你吃了以后啊，你减肥。比如我肥胖的话啊，吃了它有好处。对，为什么能减肥？它会有纤维素。哦，还有什么好处？吃过有饱感。哦，还有什么好处？比如啊，你糖尿病。你才糖尿病啊！这糖尿病怎么了吧？可以预防糖尿病。可以预防糖尿病。我吃的是甜的，糖尿病也能吃。对，它还有纤维素，啊，可以吸附糖分。可以吸附糖分，还有什么好处？比如，啊，你三高。为什么都说比如我呢？啊，三高怎么着？啊，它可以抑制三高。可以抑制三高，为什么？它还有纤维素啊，可以转化胆固醇。胆固醇啊，比如啊，还比如啊，你想漂亮吗？我想漂亮。你女朋友想漂亮吗？我女朋友也想漂亮。得多吃2块啊？为什么？它还有异黄酮啊，吃了之后就能变漂亮，能美容。能美容。还有什么好处？比如啊，你心血管病。比如啊，心血管病怎么了？可以预防心血管病啊？为什么？你知道为什么吗？啊，它还有皂荚。哦，可以转换胆酸。这都是豆腐渣里的好东西。对啊，还有什么没有？比如你缺钙。比如我缺钙啊？你可知道为什么？啊，有什么好处？它是含钙量高，含钙量高，啊，这个它100克豆腐渣含有100毫克钙。我这个从小缺钙，长大缺爱，啊，还有比如没有？比如啊，还有比如你便秘。好吧，比如我便秘啊，怎么着啊？它是富有食纤维啊，可以防止便秘。我觉得不能再让你说比如了，要再让他说比如120开来了啊。这个做这个豆腐渣做的饼干，一年的能卖8000多万。我听说你曾经穷的连老婆都娶不上，对不对？对。
啊，有给你说介绍过多少个人吧？五六十。五六十。嗯。啊，你都看上人家了没有？都看上了。啊，人家都看上你了没有？没有一个。就是因为穷，对不对？对。现在有老婆了吧？有。啊，就一个，对不对？一个。啊，那我就放心了。好，来来，我们来看看这一位，来。啊。跟我说说啊，你那一年那个产值是多少？一年产值六七千万呢。六七千万，你是做什么的？我是做米糠油加工的。米糠油加工怎么讲啊？把一百斤米糠里边含有十六斤油，我们把它加工成食用油。啊，用米糠加工成食业油、食用油。对，这米糠在咱们这儿以前是做什么的？以前是喂猪做饲料的。啊、还是喂猪的。对。现在加工成油了。对。啊，吃了这个油有什么好处？这个油吃了这个油，比如又比如啊，组织人您要缺血，我又缺血了。长期使用我们这个米糠油啊，可以补血，可以补血。比如组织人您肥胖，要长期使用我们这个米糠油，哪壶不开它提哪壶啊，可以降血脂。这个油现在销的怎么样？销的可好了，现在我们供不应求。啊、卖的价格会比别人高吗？米糠油价格不但价格不高啊，然后我们米糠油的品质还是比其他的油品质好，品质好还卖得好。对，厉害厉害。来，我们来看这一位，来，跟我说说您是做什么的啊？我是种蘑菇的。种蘑菇的。对。种蘑菇的一年能挣多少钱呢？我想知道。一年产值两千多万。两千多万。对。还带动什么人吗？带动当地三千多户农户种蘑菇，年产值近两个亿。年产值近两个亿。对。那种蘑菇的人多了，为什么你种蘑菇就能效益这么好？我们种蘑菇和别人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我们把这个种完蘑菇的废料啊，再利用再种菇。以前这个种完蘑菇的这个培养基就作废了，对不对？我们以前这些培养基干什么废料？这个培养基是做回料和这个烧火用。啊、烧火。对。为什么以前都没有用，到你这儿还能再继续种蘑菇呢？最近这几年，我们这个食用菌生产规模越来越大，废料也越来越多。我们研究出来一种这个利用废料再种菇的这个技术。哦。对。这是什么技术？用它来可以节约成本，能赚钱。能不能给我讲讲？能不能教教我这是什么技术？肖老师，你想问这个技术对吧？对呀、啊。不教你，这是秘密。是秘密，不过不要紧啊。站在我旁边的这三位啊，这个都是同门师兄弟啊，吃干榨净，循环经济，咱们潘集的老百姓呢，太有才了。勤劳善良，一粒一粒转，传统这手一季季呀，下个冬场一年年呀，一呀一年年啊。天的祖宗不吃的呀，银子太阳手感天呀，手呀手感天啊。都不能比你在天呀，天飞天啊。
创造财富。如今的潘吉啊，产业兴旺，百姓富裕，社会和谐，特别是近五年来，规模以上工业企业的数量是成倍的增加，粮食总产量也超过了37万吨。现代农业的发展也是迈入了全市的先进行列，可以说神奇的潘吉速度为潘吉的发展插上了一双腾飞的翅膀。好的，朋友们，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掌声请出著名歌手李慧珍为我们带来歌曲《燃烧的翅膀》。这是潘吉35万农民的盛会，农民文化节。上个世纪80年代中期，潘吉区的加沟乡为丰富农民的文化生活，确定在每年的4月20号举办农民文化体育节。随着新农村建设的发展，潘吉区把农民文化节当作引导乡村文明、丰富农民精神文化生活和构建和谐乡村的重大举措。文化搭台，经济唱戏。如今农民文化节不仅是淮南农民的节日，而且已经成为一个响亮的品牌，连续举办了4届。在农民文化节上，农民展示着技艺和奋发向上的精神风貌，远方的客人考察投资如火如荼，累计签约项目65个，
签约资金达40亿7170万元。又是一年春来到，潘吉农民怀着丰收的喜悦，相约又一个春天，引爆快乐的激情。劳动创造快乐，这里是由淮南市委市政府主办，潘吉区委区政府承办的淮南市第四届农民文化节开幕式。当然了，农民文化节嘛，农民自然是主角，农民演演农民，演出农民的新风采，农民唱唱农民，唱出农民的精气神。那么下面我们请出的是农民歌手刘大成，一起来听听他用歌声来表达一位农民朴实无华的心声，掌声有请。望着我的眼，父亲对我说，出了点名没啥了不得，没啥了不得，邻村的大娘给你打招呼，你别假装不认得。我说父亲，我记住了，拍着我的肩，父亲对我说，挣了几个钱儿没啥了不得，没啥了不得，村头你二爷的小屋就是脏，你也要去坐一坐。我说父亲，我记住了，啊父亲，孩儿我记住了，你总在讲，你总在说，这世界离不开庄稼人，离开庄稼人谁也没法活，谁也没法活。啥了不得，家乡的百姓都不容易，求你个啥事儿别推脱。我说父亲，我记住了，啊父亲，孩儿我记住了，庄稼人谁也没法活，谁也没法活，孩儿我永远记住劳动创造快乐啊！现场的各位来宾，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这里是中央电视台第七档农业节目五一特别节目《相约魅力潘吉》的节目现场。没错，那么我们都知道啊，潘吉有很多优秀的民间传统文化，比如说小马灯、采莲灯、推具。
而发源于这里的花鼓灯啊，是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动作丰富，有着东方芭蕾的美誉。那么面对这样的一场盛宴，东坡，你想看点什么，听点什么？我觉得这来到安徽啊，当然得听黄梅戏了。黄梅戏，那你可真是来对了。今天你能够听到不一样的黄梅戏。黄梅戏有什么不一样？就是树上的鸟儿成双对，不就是这样唱？没错，唱的真不错。但是我们今天的黄梅戏还真就不是这样唱的。怎么唱呢？我们掌声请出慕容晓晓为我们带来不一样的黄梅戏，掌声有请。从小爸妈就对我讲，黄梅戏可不是很好唱啊，模仿着大人身段模样，实现了我的愿望。面对着爱情的考量，风俗真是我学习的榜样。你不骂的故事伴我成长，我的公子又在何方？为求你朱红袍帽插冠花好啊，啊好新鲜呐、这是一段经典的旋律，让我醉怎么能够忘记，多想再回到当初的年纪，伴着音乐让我成气，这是一段经典的旋律，把我带回那个世界里，多想再和你继续这爱情，不管前途多少风雨，就像个戏剧，面对着爱情的考量，冯素珍是我学习的榜样。你驸马的故事伴我成长，我的公子又在何方？我靠转眼不为把你掀，我靠转眼不为做高官，为了多金的李公子夫妻恩爱花好也儿缘呐、这是一段经典的旋律，让我醉怎么能够忘记，多想再回到当初的年纪，伴着音乐让我唱起，这是一段经典的旋律，把我带回那个世界里，多想再和你继续这爱情，不管前途多少风雨，再回到梦里。劳动创造快乐，现场的各位来宾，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这里是中央电视台第七套农业节目五一特别节目相约魅力攀吉的节目现场。站在我身边的这几位啊，都是参加过咱们农民文化节的啊。这位大妈，我来问问你，在这个农民文化节上都表演过什么节目啊？跳花鼓灯呗。跳花鼓灯。对呀。我听说啊，咱们这个花鼓灯被誉为东方芭蕾，是不是？啊，尊敬的周总理看了我们花鼓灯啊，称为我们东方芭蕾。东方芭蕾。对了。它有什么好？因为它的韵味好。啊。
他的感情丰富啊，跳起来能人心动啊，能不能展现我们生活当中的场景？那行啊，没问题。我能不能给你出个题？今天呢，给我们用花鼓灯展现一下18岁的女孩子，一下子看到了情郎。可以啊，不过呢，啊，你得配合我。我来扮演情郎，对不对？那我就扮演情妹。给我掌声欢迎一下来现场的各位观众，来，开始，开始啊！啊，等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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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8岁的少女，唱唱拢唱，唱唱一拢唱。看到我了，你眼睛要充电，我眼睛要充电，要有感情呐、啊，要有感情。走，走，等茶。等茶哦，得这样。等茶哦，唱唱拢唱拢唱唱拢哥，亲哥哥长得漂亮啊，我好快活哟，好快活，哎、好快乐。哎，对呀，好快活哟。啊，这就是18岁的女孩子。好，再来一个，唱哩唱哩唱的，拢唱一拢唱的，唱哩唱哩唱的，拢唱一拢唱的。亲哥哥，你接住，我给你抛手绢。定情信物，哎，啊，然后呢？然后呢？啊，结婚照，结婚照就这样。对啊，哦，越看越像18岁的少女啊！我来问一下，这个您跳这个花鼓灯跳了多少年了？跳12岁就跳了。12岁就开始跳，现在也是天天跳。哎呦，现在是早晨跳，晚上跳，天天跳。在咱们潘吉跳花鼓灯的人多不多？多啊，非常的多。为什么大家伙这么高兴跳舞呢？哎呦，肖老师、啊、现在生活多好啊。啊，我们呢就日子活着要跳唱、啊、然后呢还要扭呢。哎呦，生活得很快乐啊。来来来，这位大哥，我来问您啊，是做什么的？我是搞养殖的。搞养什么啊？养鱼。养什么鱼？养中花鲟啊，养黄鲳鱼啊，姜黄鲳、啊、我知道，我知道。总之养很多很多鱼、啊、跟我说一说很多很多最开心快乐的事是什么事？最开心快乐那是我的房子大了啊。房子大了？对。有多少平米？有20多平方米。那房子是怎样的？房子我有3间卧室啊，3间客厅，嗯，3个卫生间。三个卫生间？你们家几口人？我们家3口人。三口人两个卫生间都不够用？那不够用，早晨起来上厕所要打架呀。哦，关键是生活水平提高了、哎、如果生活水平再高一点的话，房子里就得5个卫生间了吧？那可能是以后要得说话了。哦，以前的房子是什么样？以前我住在塌陷区，嗯，不到40平米的房子里，嗯，每天还得下沉啊啊，心里老不踏实。每天还要往下沉、啊、每天还要往下沉。哦、嗯、后来呢？后来政府给了盖了新房啊，有了新家，嗯，又给了我鱼塘啊，给了技术和资金啊，让我养鱼致富了。现在一年能挣多少钱？现在一年要挣100多万。哎呦，家里有车了吧？家里有了，不仅有了，我买了3辆了。哦，车也是3辆、哎、车也3辆。为什么是3辆车？那我骑摩托车跑市场啊，谈生意我就开小轿车、啊、送货我就开皮卡车。高兴吧？高兴。你说高兴不高兴啊？哎呦，真快乐哈。来来来，我来问问你啊，来啊，在咱们这个农民文化节上都表演节目了吗？表演了。表演什么节目了？表演过那个6周旗啊，还有自行车载重 啊，另外呢还有3人制篮球啊，还唱过个朗诵，还主持过。主持？对，主持。对对对啊，就像我一样主持。对对对，你还主持过。哎呦，今天能不能当着现场的这各位观众啊替我主持一会儿，大伙儿说好不好？来，现场交给你了啊。那我就试试吧。啊，试试。来，亲爱的父老乡亲，你们好吗？这里是央视7套五一特别节目相约魅力潘吉的演出现场。这位 啊，就是我的搭档、啊、深受我们中老年妇女喜爱的央视著名主持人肖东坡老师，掌声欢迎。我不仅成为他的搭档啊，哎，你怎么知道这个我只受中老妇女喜爱呢？因为年轻漂亮都喜欢我了，对不对？哎呦天哪，充满了自信呐。
在这儿告诉我啊，你是搞这个专业的对不对？啊，不是，我是那个种草莓的。种草莓的？对对对。你种草莓跟别人种草莓有什么不一样？那当然不一样了啊。我在那个种边种草莓的时候，我还边唱歌。边种草莓边唱歌？对对对。草莓会不一样吗？那当然不一样了啊。经过我唱歌的草莓啊，那都比别人家的长得要大，而且还麻颤的甜。麻颤的甜？对，就是非常的甜的意思。这样，假如我就是你那个地里的草莓啊，你呢给我唱两首歌我听听啊。走啊。我的小草莓长得胖墩墩，笑容满面八字眉。你们家草莓都是八字眉对不对啊？我是草莓，我想听民族的。清江水来、哦啊、怎么了？多浇水。清浇水来多浇水啊！你们家草莓快灌死了啊！我家的草莓长得肥。我是你的草莓，我想听美声的啊。我的草莓你快快长，你快快长，我的草莓啊，草莓啊，我的草莓你快快长。种个草莓啊，你也唱歌，你不觉得自己太闹腾了吗？哎，我不觉得闹腾啊，我觉得我们生活的特别特别的幸福快乐，所以那就得唱着过。大家说对不对？这个通过采访几位啊，我知道咱们盘吉的老百姓呢是发自内心的高兴，而这个快乐的源泉呢就是我们幸福美好的生活。那么农民文化节啊，就是一场百姓的狂欢，展示的是咱们当代农民的风采，抒发的是我们酣畅淋漓的心里的那样一种快乐。那么置身文化节，你能够感受到心潮澎湃，感到汹涌的春潮向你扑面而来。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请出的是著名的歌手斯琴格日乐。
这里曾经是严重的煤矿塌陷区。潘吉政府以神奇的潘吉速度对塌陷区农民进行搬迁安置，同时进行环境治理，在塌陷区成立股份合作公司，组织农民进行农业生产。上一座煤矿，建一座新镇，富一方百姓，助一方和谐，创造了独特的后吴模式和潘北经验。和谐与可持续的发展，使潘吉这颗怀盼明珠绽放出更加璀璨的光芒。劳动创造幸福生活，这里是中央电视台第七套农业节目五一特别节目相约魅力潘吉的活动现场。抓和谐，重民生，社会发展以人为本。潘吉区按照规划一张图，城乡一盘棋的思路，逐步完善了城乡居民最低生活保障制度和社会救助体系，做到了经济社会自然和谐持续发展。而潘吉老百姓脸上荡漾的是和煦的春风，心里面绽放的是美丽的花朵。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请出的是著名的歌手周艳红，她将给我们献上一曲《春暖花开》，掌声有请。感谢我们的周艳红啊，一曲优美的歌声呢，好像这雨啊立刻变得小了很多。那么此时此刻站在我旁边的这位呢，是我们安徽省淮南市委常委、潘吉区委书记蒋昌盛。蒋书记您好，在这里啊，当着我们潘吉的父老乡亲，给我们大家伙呢描绘一下我们潘吉的未来。好的，未来几年，我们将紧紧围绕坚持科学发展、建设百步新区这一总体目标，继续实施工业强区、开放新区、民营富区、可持续发展五大战略，突出转型发展、开放发展、统筹发展、创新发展、和谐发展五大发展，坚持三化同步，推进潘吉由工业大区向工业强区、农业大区向农业强区、城市郊区向北部新区的转变。
历经经过几年的努力，努力把潘集建设成为综合实力更强、发展活力更旺、城乡面貌更美、社会更加和谐、人民更加幸福的滨河新区。好，谢谢蒋书记。那么接下来呢，我们用热烈掌声有请青年歌唱演员刘和刚为我们带来一曲《欢聚一堂》。前的观众朋友，中央电视台第七套农业节目五一特别节目《相约魅力潘集》马上就要跟您说再见了。在这个昂扬奋进的时代，人文潘集、活力潘集、实力潘集、和谐潘集是这方水土魅力四射。在此我们要送上最诚挚的祝福，祝福潘集社会和谐进步，人民安居乐业，祝愿全国人民节日快乐。